哎呀，又是一天在车里躺平，第二天了，连着2天了，车都下不去，外头太冷了，怎么办呢？我今天想了想呀，我也得买个柴火炉了。它现在是咱车里虽然暖和吧，但是咱现在下不去呀，咱现在锁定到这个车里面去了。买个柴火炉，网上买也不赶趟，这马上要过年了。明天吧，明天跟老六出去，在这个岛上转一转。我觉得岛上不可能没有卖炉子的吧，肯定得有吧。咱们买个炉子，这样的话，每天白天啊吃饭啊做饭啥，在外头起码能有个地方能待呀。你现在除了这个车里面呀，是根本就不愿意下去。现在南方的这个湿冷太厉害了，而且我看这个天气预报啊，你看看广东的这个天气预报啊，今天多云转小雨，明天小雨，后天小雨多云，然后又多云多云多云。我看了一下温度，这几天多云反而挺暖和的，18、9度、20度。但是你看啊，你看过年2月份的那温度又9度、10度的。这是1月份，咱们打2月份，2月份过年吧。2月份过年，你看8号，咱们是8号哈，9号过年，你看9度、10度、9度、10度、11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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度。你别瞅，你听着这11度是暖和，这11度可了不得。车里面呢，白天现在基本不用开暖气，也就是早上和晚上开一下。太阳能呢，虽然说现在你看阴天吧，也都在工作，都在发电。电我现在倒是不发愁了，关键也有点无聊了。老铁们这2天在这儿躺着，那海边也冷得过不去。哎呀，期待明天出去买个炉子啊，一定要买着。现在有个炉子，我们就好办了。天气啊，我手动作了。还真是，这手指头现在不是冰了啊，有点不受操控了，就缓慢了，不灵活了，僵了。哎呀，我今天在车里，我怎么想，咱们也得买个大炉子，出去捡点柴火回来。车里是暖和了，但你下来不行啊，这个。哎呀，那这叶儿怎么切的？这一段段。啊，我把叶儿切大点。哎，是不是还要蒜呢？蒜。没买那个多好，这没有多好。这不有这个蒜得了。对，这个蒜得了，找那个小辣椒的，小辣椒弄不出来。我弄点蒜。小辣椒找不出来。这个辣椒得切，辣的要有香味。
辣椒放锅里了啊！别放心，别放心，大家好容易叫。哦，看看，行，都给你备着呢。贵一点的嘛，它好看一点的嘛。好了，手不受控制了。漂亮。这做顿饭得冻感冒喽。哎呀！哎呀，要不说饭店里当厨子都得学颠勺子呀，这打下手都忙不过来呀，这家伙。啊，切葱剥菜的。习惯了，一下子就忙过来了。哎，还是得当厨师长。哎，动嘴要手它了。对，手都不动，动嘴，这么吵那么吵是吧？那我这就是打盒的。你这是刀工实力最差的。打盒的都不要，我这刀工。没有人说刀手是最差的、最低等的。对，在这个厨房里面吧，就是打盒的嘛。打盒这里不知道打下手，砧板。哦，我这叫什么砧板？砧板。啊，连打盒的都不如。砧板老大呢。砧板。对，砧板还分1砧、2砧、3砧呢，对不对？啊，对。哎，我拿个筷子把鸡蛋搅搅。啊，我们厨师长已经开始炒菜了，6大熟开始炒肉了。就一个风菜，是吧？哎，1肉2素啊。就一个风菜。挺好，韭菜味儿浓。哇，闻着香了。那个所有的豆角类啊，就不能生。生的吃有毒，豆角。瓜类的。瓜不知道，豆角反正不能生，豆角生的不行。先炒这个，再炒哪个？炒青菜还是炒鸡蛋？鸡蛋块啊。肉它给切的大了点吧？啊？今天简简单单3个菜，吃素了啊！今天可吃素了。一辈子吃不了3个菜，你都不信？一辈子吃不上3个菜，你是说的是吧？行了，土豆面面的，肉嫩嫩的，看着就香。这个青菜能煮熟吗？锅有点小了，菜有点多了。捏了就没有了。这个菜特别好吃。今天不整肉了，今天整素的。冷啊，开吃，就这样的吧。